中午有没有吃得饱？我们好像没有菜了哈，没关系啊，只有一餐啊。别人一天一餐，他们都可以生活哈，我们3餐呢。因为我们最后一堂，我相信在这个时间里面，你看大家都编号，要睡觉的时候哈，有那个午睡的习惯的话，我看要你坐在这边一直想睡哈。可是我们要靠着我们的诗歌跟上帝连结哈。那么因为我们要是不懂得这个如何算我们教会的钱，我们教会永远没有钱哈。要懂得怎么省，怎么算，我们才有什么，才有积蓄哦，才有补助金。所以虽然最后一堂。从国小到这边，我的数学都是80分以上的，有没有？很多时候在那边摆都有被打。好，我们到了第40页。要不要换位置坐前面？就这边吗？对啊，没有啊，就没有说要开会啊。前面一点，然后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在往往的喜乐，享受神的荣耀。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在盼望的喜乐，享受神的荣耀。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来，上来。我们一生可好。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在盼望的喜乐，享受神的荣耀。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小姐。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在盼望的喜乐，享受神的荣耀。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一起来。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在盼望的喜乐，享受神的荣耀。靠我主耶稣，我们一生可好。哈利路亚！我相信牧长跟长老明天都有服侍哦。希望我们在甚至于4点半或是5点就结束了哈，我们提早回去。那这边没有给我们吃饭。好，我们开始聆听分享之前，你给我的。Harain ng Diyos o mga kagalayan. Tatamaan ko ay misi tamyanan. Lumulan misi tamyanan. Saan ini kami pagkinanan misi tamyanan na namamaaw sa kasutuan solin
menurai kami, bantu kami. Kirami, 当我们依靠你的时候，当我们跟你和好的时候，maka Yesus kami itu tangan kau icar. Kata kami kansia kami, bisa tapang kami amin aminanan, paturur hanun kunini ajikan. 给我们一个受教的心，给我们一个热情，给我们精神体力。主，我们感谢你，祷告是奉耶稣的名，阿门。哎，把大家有长老，你分享。哎，平安谁个家？刚刚总干事说，考试数学80分以上，其实大家都在数学没有问题啦。你看我们的衣服都很漂亮啊，都是会杀价，这个跟数字有关系嘛。其实教会它的方向一定是有收入嘛，就有支出。的收入就是那几项，就是礼拜有11感恩，还有一些专业的那个。我先问一下，这边是会计出纳的，请举手。给财务长呢？长老。好，大概了解一下哈，因为希望长老，因为我们是长老嘛，只是那长老有分传道，还有管理事务。那我们是这些长老就是管理事务，有一些财产等一下我会分享查账的啦，不是，这个是总会给我们的财务应用，应该我不晓得9个你们都有这本吗？2位号，2位号，而且，我是希望大家可以买这本，我现在是第4版，总会已经是第7版，因为等一下有很多问题，等一下财团法的答案，我们暂时等一下公布就好了。其实等一下总共有5大题，有3大题是我们可以讨论的。等下有问就有答，它比较详细。那所以我们长老就是管理，譬如我们今天的报名费有收入嘛，还有我们今天晨更的礼拜有收入嘛，还有昨天晚上那个林车龙长老还没有回答那个我们的孙长老是海葬还是树葬比较便宜，这也是数字。给大家管理收入，那支出呢？我们这会议室一个费用，然后费也是一个费用，还有住的。其实基本教会昨天没有住，是我跟苏长老住你们的房间，还是要花钱的，对不对？大家都是有收有出这样子，好，所以有支这样子，所以这是我们。长老还有长老每次要批目或是支出的话，大部分都是一个。其实我上次，因为我是怎样嘛，你收报名费的，其实这是人家训练费，教会的训练费比较棒。这个是要教会支出，自己支出也是可以，只是说那个我们可以投资这个人的训练，不管是有公司还是有学校，都有这个投资这个训练然后还有我们支出大概就是人事嘛，还有那个食物，还有一些可能有像我们中正健康教会有贷款的，就有那个赏还要给银行，大概就是很简单了好，大概就是长老只是我们要管理财务这样子。还有一个后面最后一个问题就是财产的管理，像不动产教会的地，还有一些交易馆，这东西都是我们长老看只是都要了解的。如果不了解，我们知道有几间教会，我们可以看到的，有时候因为人性包括我，因为我都是接触百姓。律师执照前，包括我
先是牧师或是董事长是都会卷款逃走的，我们都有一个贪祷告，这个不可，所以为什么要有一个制度制衡？就是怕你，顺便做一个补充，我们原住民刚开始我有刚接的时候那个状况，那个财务是有的嘛，你收入是用写的，那我们很天真啊，像我们以前比较资深的长老会这样，哎呀，这个房子是自然人嘛，我们先借给他，然后可是过了几年，他的孩子不承认啊，然后我们就还要法律的问题，所以我们长老，这是我们管理要跟在我们的医生有没有按这个制度走？如果没有这个制度，我们都是说，我们很信任啊，不要信任人哦。你给我100万，明年会不会还你？不见得哦。所以还是要有一个白纸黑字，白纸黑字，要写这个约。这样，以色列人他们也是如此。我看圣经，所以人性人真的是有他的软弱，还有惰性罪。所以我们好了，直接我们就可以看一下，教会的财务之相关之规则办法。为什么会就有这个问题？就是因为常常出车祸，所以才有这个规则、游戏规则，还有这个办法。好，我们时间很多我们一条一条的念可以吗？好，没有，我问你们就可以打，因为要消化，因为前2场你们已经消化太多了，今天又要消化这个数字，还有这个规则，要慢慢消化，一次消化要一个很长的时间连林成龙长老说，不要死后的人都要3年以后要消化这样子，不管这个扯不到那么远的问题好，他其实教会财务相关之规则办法，如果还不懂可以跟董干事买这个，因为万一教会有很多问题可以过来解决比较 OK， 因为这是总会他们历年来很多的问题才会有这样子。看，台湾基督教会有效管理财政，并建立捐钱之会计制度，业已制定那些与教会财务相关之规则办法。来念。你看，3总会如果是中会负担性办法，我们也有办法，我们也有那个办法，那个公式，所以总会有负担性。大概我们每一年因为我们的它是靠支会，我们有9间支会，那有22间堂会，所以大概就14万到15万，这是我们的那个雅斯宝贝国总会。好 ，Q2 有何简单又容易了解之财务作业手册可供教会财务之人员或牧长学习参考。来，总会财务作业会立教会财务手册，教会会计务系作业本，教会财务相关问题，教会有的这个3本。有3本，一个是对，这个是最后一本的 QA， 好，所以应该是有这3本，然后有可以交接，这样子，所以这是我们万一有问题可以从这边找答案。Q3，何谓交易文化公益慈善机关或团体免税得税？免税所得税适用标准之其作业、组织、结算、申报须知。这是
要是总会有很多的学校、医院都是几百亿的，它的营业额都是10亿，可能9亿，它的利润，所以它有这个办法。好，好，第二大点就是教会财务基本概念和实务，所以你看那个报表应该还太快了，先有一个教会财务基本概念与实务，这是我们长职都要一个概念和一个实务，才会了解这个我们教会的在硬体或是在软体的整个数字这样的一个观念财务。Q4为会计基础，会计基础分为哪几种？教会会计记账基础、采何种基础？我们教会就是会计记账，就是很简单，就是我们收，我们就赶快记账，支出就赶快记账，是这样子。我们有的是有用汇款，那个就是那不同，像有些学校啊，他们那个会计，他们有的是那个用那个汇款的，杂费的，他们的会计制度表。那等下会讲到这个就是年度，何谓会计年度？会计年度分为几种？教会采何种会计年度？都有它的规定，我们大概都是用那个嘛历年制，我们是用历年制，学校都是用企业的，因为总会有很多医院，医院也是用那个历年制，学校就用企业，所以这个一个细的办法，所以这个我们的一个概念，一个概念。好 ，Q6，何谓会计科目？列别有哪些？能否依照实际需要再增设细科目？东区会教会有否规定科目统一使用？
OK， 到现在理解吗？我这样子啊，这就是他要细节，因为每一个教会有不同。可是我们西北教会啊，我们教会大概最多比较大教会，就像义城教会，可能就是好几百万，那他们可能会有很多的科目。以前我刚接的时候，什么科目都有啊，像什么科目很简单，就是买书本有没有？然后报纸那时候也还有那个报纸啊，很多科目，总共那时候这个记账都没有问题，可是要统一啊，就是所以他有这个办法，所以他要统一，所以一统一他就设立店了，它的由来就这样，他有时候是还有分什么，所以马德的哦，现在我们每次编那个预算，其实收入我们就很简单了，就是11嘛，经常背的话就是11，一般就是感恩，还有我们的主任奉献，好，然后特别奉献，这是经常背。那还有利息收入啊，有没有？那专账的话，顶多我们专账买福音车，就是买教堂、牧师馆。就是这两大类，那支出呢，就是培理会啊，那还有一个就是人事费、牧师他们的，对呀、还有劳健保，有没有？然后还有那个，刚刚我们有总会的负担金，还有中会的负担金，大家了解概念好，先从概念了解，因为有的人不是财务的啊，先有概念以后可以多问多了解，何谓原始凭据？原始凭证有哪几？我先，这太长了哈。一、外来凭证、对外凭证、内部凭证。大概我们教会他们都是内部凭证嘛，还有外来凭证的，就是属于那个公务发票啊。那对外凭证就是可能我们要改现状，明白哈？就是凭证，原始凭证有哪几种？那还有，等一下后面还会谈到。我记得查账了，那很多教会是用那个什么单据啊，哪些单据就是等一下会有它的问题，对吧？好 ，Q8，何谓合法有效原始凭证？来。OK， 一般我们凭证了解了哈，就是统一发票的那个凭证，那个统一发票凭证以前可以放很久，现在是我把那纸改硬纸，改热感纸，它热感纸差不多半年哈，会多，所以总会提醒我们这些中会一定要影印，要不然那个国税局要查账。你就要自行吸收，所以他说你要影印，所以现在大部分热感纸就是这样子，所以不管是牧长者指示们，你们要拿发票的时候，这个也讲，这个就是费了功夫啊，会计就是比较辛苦在这里，还有出纳这边，那也提醒会计出纳他们好，这就是这是因为他不晓得现在的科技太发达，他们不晓得这个样子。好，这是原始凭据，还有等一下还会有，有的人都是用估价单啊，等一下会有说出来啊。好 ，Q9何谓记账凭证啊？传票之种类有哪些？传票应记载之主要内容有哪些？那就是我们的记账日期。好，交易还有它整个原始笔记的统一。如果用电脑的话，它的统一都有01、02，好，
它有复式传票，有单式传票。教会倒是用复式传票，有现金收入传票。传票是打印传票吗？哎，其实传票就是打印传票也是传票，但是我们是属于这个是现金，还有一个支出的传票，这是在会计用。一般都是用，我们很少用转账传票，因为我们都是台湾的可能是用转账，可能奉献啊，或是像有啊，薪资也有转账啊，薪资有转账，像转账其实有转账传票，大概就是这样，他们都是要有日期、编号、科目、交易，一定是这样子，日期、编号、科目、交易才要，因为要说明要买什么。好 ，Q10，传票有何功能？编制传票应注意什么？来。这就是数字，就是这样子，很硬，你就是要用颜色。一般我们的传票，红色就是那个收入，收入，所以我们这个都是一般我查账哦，有很多，如果标准的话，大概我们还是60分以下，这就是我们还有很多成长空间啦，所以这就是我们除了在刚刚早上文书，还有这里一些我们对这个财务的这种注意事项传票的。好了，那原始第 Q11原始凭证及记账凭证传票其处理程序如何？传票应经何人核准？来。好，没关系，停止。刚刚上来那个有一次，像去年是前2年，我像用送货单，好像用估价单，然后总会查账，然后说这个不对，比如说怎么会有这种，还是会有，还是有一些那个不对，所以我查账也是啊，有很多估价单、送货单、出货单，他们很用心。可是这个用心就，原始凭记就不是这个了，有没有？好，这个有时候我们，他们很多人，几乎教会很多发生这样的事情，因为有时候是商家啦，他给的时候，他为了逃漏税啊，商家然后万一给，你就用那个估价单、出货单啊，或是那个售货单啊，来。所以，万一国税局那个都不是原始凭记这个就不是凭证，这个不是。好，这个整个登录你们过目它的整个那个记账人员都所以他这边的记账传票出纳负责填字，所以
他填字出纳就要好好的认真写这个东西啊。还有它的科别，其实很多出纳刚开始跟接那个会计科目说要转换啊，有很多东西，买书要列表在哪里？有没有？我买是要在备品设备，我买了那个列表机是要在备品设备呢，还是要列在那个消耗品？对呀、列品。如果备品设备的话，你就要列到那个教会财产清册手册那边了，因为他们就记录。我看很多查手册都没有那个什么呀，有几间教会没有这个，我说很可惜。就刚刚讲的，会议记录就是历史，我们的那个不动产或是动产，那个就是历史记录。什么时候10年谁买的谁送的？有一次什么牧师要交接，有没有交接？他们牧师要离开啦，牧师馆啦，要交接说，冰箱是谁送的，谁买的？这个有时候这个小细节或是说沙发椅或是传单谁买的？有时候为了这个问题会有一些会提摩几会不错，所以这个是我们在处理上是比较要很清楚。怎么谁送的？像上次谁抽到那个热水器，然后赠送给教会那边叫起来，这样子就很一目了然，就教会就比较不会落入魔鬼的圈套，不然魔府很魔府。这个我们人很喜欢八卦，财务也是，如果一八卦也是很危险的。好 ，Q12， 献祭簿有何作用？同一年度内现金日记本，日记簿是否可跨用两册？这个就是那个啦。现在一般我们是用会计电脑嘛，它是用那个，这个是比较旧的，它是以前我们那个旧的有没有？把那个红色的号，那时候那个第1届、第2届，其实那个是历史我还存留。我们中会我看我接的时候都有哪一个，像我们张世博牧师那时候是长老，然后还有他是当会计，有他的笔记记录还有最重要是天上还要给我们记录，这个只不要简单。好 ，Q13， 分类账大概教会很少，就只有会计电脑。分类账有何功能？分类账是否可用途？一张页分入2个科目或不同年度节气使用。分类账就是好来大家认识一下。分类账是这样子举个例子，1页传道的谢礼金，我们是那个传教谢礼金，有没有传教？会不会是它第一月份一直到10页，那个电脑如果是电脑就列出来，6页是双星，就一目了然。它的意思是在这里啦。以前我自己做手记分类账做不出来，很累。你光是记账那个日记本你还要再记分类账，会被打翻，而且还要
那时候大家做会计都知道，到了年底的时候，他的十一奉献感恩还有特别还要分类，哇，那是要花好几天，只要有一笔找不到，他重新再找，大家老同工都知道这个所以这就是有一笔因为不合啊，加起来不合，重新找，从那个周报表一直找啊。你们这是很忠心啊。可是，所以有电脑就差别，它就一下列印了。所以我也有出问题他刚刚说备品设备，你赶快列。我们今年买的，包括预算是10万，大概5万是这个东西列表机啦，还有什么买那个冷气机啊，都马上一目了然，可以做报告。好的啦。那这个 Q16就OK， 那个 Q15现金日记簿分类账簿应否每月总计出业绩累计应以方式表达处理。大家来认识一下。现金日记簿分类账簿收支应每月总结出业绩累计应每月总结金额情况，依长红横线累计总结金额下画两长红线，并现金日记簿该月份来数由上至左下画一码。这个很好玩大家都用铅笔，打到码写错，有没有？有。都是用铅笔来记录，可是往往写了忘了擦，这个忘了擦，所以我选的时候也是还要买红笔一直画。如果又错了呢，你还要再，也不能用立可白啊，那所以是立可白嘛，然后这样子，所以长老只是会计函数呢，这是他们一笔一笔的那个记录，你可以了解一下。所以有的教会是会轮流了解一下会计出纳的辛酸，或是说整个教会的财务这样子。所以我们多体谅新郎那些会计出纳的他们都有错，也会笔误，我也会会是他会笔误。可是电脑就额外多，电脑你只要修改就很快，重新列印了，然后再签名就 OK 了，对吧？Q16，教会会计作业分为几部，会计人员应配自己的其个别职务位。这边有的教会可以在这边可以找到答案，来，念。教会会计出纳部及财产账簿各自主管人员负责管理。规则原条细则第14条。教会人员之配置，财务负责人由小会推选之细则第50条及出纳财产管理各并是需要对外这基金之保管员或干员、财务检查员、处理会员和会时，从赔偿会员中选出2人。行政法第20条第5条外，小会应派检查员。行政第16条，若教会未缴还证收银原因，经小会核准，会计的监管财产登记，但不得监管现金出纳。现金出纳员与经营总人对账者，两者需分开设置。教会会计。好 ，OK。有没有看到？有时候我们不管是贵教会、大家教会找会计和出纳财务人员，有时候会找不到，有没有？好，有时候说怎么一直轮到我，有没有？也会有一些怨言。好，这都是我们教会的问题啊。所以你看，他
因为那个会计人员职务如下，还有财务负责人的管理，还有很多的他这个当下，所以我们的只理解就算钱而已，就是不过他的还有很多的一个细节，团契还有监察，教会都有查账嘛哈，对，加自查。可是有的人，我们真的是有怎么讲啥，就是没有训练那个查账的人啊，去查账，他也不知道怎么查，也是在摸索啊。那都我们是这样子跌跌撞撞的去学习的啊。那所以教会我们因为我们的人才好，我们的人比较少，所以很多的职分是有时候当会计又当师班，然后又当长职同工，然后又当那个敬拜的总务师，哇，就是那个职分很多，所以还好我们学习包容哦，所以它有很多的那个比较细节，所以那个教会会计的作业分为几步。事实上，我们一般就是会计出纳，其实像我中会就一个会计，出纳应该也有，只是说方便那个作业，然后还有一个那个财产管理，财产管理。其实上次我上课的时候，他还有一个电脑来打字，有人给年轻人打字，他说可以设一个，这是总会的财委，他们可以建议我们，因为现在刚松牧师说电脑他们有些他们圣爱教会那时候，我看到他是用垃圾袋，然后说查账，他就把那个垃圾袋那个塑胶袋发票，我傻眼了，然后还要我自己要去对账啊，这都是他们的妈妈的啦，是，然后我因为那时候很年轻啊，所以我说应该不是这样子啊，所以没有想到那么多，就一直念他们。可是之后我就说呀，对好，他们是也要补他们的呀，还要白天上班，晚上还要这样记账补开，所以我妈妈会体会到的。我们 Q 几了？17了哈。这个来下一点。现在几点了上？2点。2点20号。刚刚我们从几点开始？1点半哈，还有5分钟嘛哈，等下休息。好，因为刚刚那个 Q11、Q17。好，你看到总会、区会及各教会会计如何执行决议通过的预算，尤其是特别基金或激励金之动资和规定。我们过目一下哈，就是不管是怎样，都是先预算，财委，其实程序是这样子的，财委先预算，就是会计和出纳和财委预算，然后到小会再来编预算，然后编完了。还要追认，他这边有一个追认啊，有没有？教会会和会追认。那如果教会不合会，那就要重新打出去，还要再重新。所以它都有一个规则，就是因为我们没有上过这个课，所以预算有的教会没有预算啊，所以我们可以上这种课程啊，就是要看啊，还要总会、区会、各教会预算后。应教会会计执行，然后中区会各教会会计除了经决议预算范围内，你们超过预算怎么办？打电话，也是可以。问题是你们有预备金吗？对呀，预备金如果超过那个预算，就用追加预算，还是用预备金？预备金那么的。100、200万的话，差不多15万到10万左右就 OK 了，可以这样子。因为譬如台风天，马上有台风那个保护门窗啊，或是漏水啊，那个是修缮费，那个就是你没有办法。像那个我们保单业，我们的那个慈善卫
叫他不要是对啊，生病不可能，那个也是很难拿捏的、啊，这个，所以有些只是我们比较大概的预算，好，到18我们再休息啊。OK， 好，比不计员已出纳员应如何核对账户？来。这个1页哦，应该太慢了。我的印象是1周，马上就你要就赶快对。有一次我记得记账，不对哦，我妈中间还要请会出纳，那时候我是财务长，然后请会计师重新再打。1页的话也是会来不及，因为你页报表还要再重新，太慢了。所以一般会计出纳哦。你们是不是有自己掏腰包过？有哈，我会掏。我说我们会计出纳评分，如果少700块就评分啦。还有一次哦，那个2年前运动会，我们在那个你看 AI 那个台北大学，然后因为都是带一长老，那个算钱有没有？算很多，然后当天。他们已经算了，差不多，他给我的是好像8、9万，然后我弄过嘛，到隔天要给银行，那时候当天没有算哦，我没有核，我没有核，然后我直接到银行，因为银行呢，其实怎么都5、6万这样子，8万，我说，开始喽，有诱惑了哦，我怎么有都5、6万？是不是我的口袋？你看哦，那时候等下有说，我一直想啊，我很信任我们的那个孙长老和陈长老他们的算啊，这样每个一袋一袋的、啊，就说不太可，我就跟小姐说，对不对啊？对啊，没有错啊，就是这样啊，得钱啊，都5、6万哦。然后我就看着，我一直找个问题啊。结果他们算错了呀，百超一大叠，他们点错了，哪恩那个诱惑很大哦，5、6万我本来放到自己的口袋啊，然后所以我说一定要当天记账，如果没有当天，某股损对不对？等一下那个打雷说打到我，这个上帝的钱不是开玩笑的。真的，你看那个《使徒行传》啊，有没有？他本来要签的，都说骗人啊，死掉了。所以我们会计出纳，这个是我自己都，你看这个试探，还有那次我们去那个我还要那个对啊，我也是原封不带到那里，先生少700块呢，自己掏腰包啊。